说到 CIA， 你想到的一定就是美国中央情报局，但情报局当中居然还有一支神秘的部队，这支神秘的部队任务究竟是什么？所以这一切都要从班加西事件开始讲起。不过呢，我现在来讲最新消息，几天前啊，这个美国的 FBI 干员啊，他们领导了大概有20个啊美国陆军的特种部队，三角洲部队。然后呢，再加上还出动了无人机哦，他们执行了一项秘密的任务。你要知道，这个秘密任务其实已经计划了好几个月，但是呢，他们一直都没有行动，因为他们在一直等一位大人物下达命令，等一个 big man 下达命令。谁？奥巴马啦！等奥巴马下令，果然奥巴马总统在前几天下令开始攻击。美国总统下达指令呢，表示这是一项非常重要的任务，非常秘密。好了，下达攻击谁呀？就是画面中我们看到这个凌晨秘密的这部电影嘛，当初是去抓宾拉登，而这回也是抓跟宾拉登不相上下的利比亚的头号恐怖分子，他叫做卡塔拉。卡塔拉呢，其实他就是做了两年前我们刚才讲的这个班加西美国大使馆遭攻击事件的主谋啊，就是这位。对，你要知道哦，下令的是奥巴马，不过奥巴马呢，他三缄其口，他只说我下令的，但是呢，什么样的过程，什么样的这个执行的内容，恕难告诉大家。也就是说，很多事情都在保密当中。没有错啊，卡塔拉现在已经被逮到了，在抓到了，放在哪呢？放在那个地中海，他们美国有一个这个运输舰放在那边，好，就是先把它隔离。你说已经抓到美国的运输舰上了，对对对，等着送回华府联邦法庭，然后来给他定罪。好，利比亚政府很生气耶。哦，你们美国人是很嚣张哦！哦，跑来我们国家抓人，跨境抓人都不讲的哦。所以现在，所以整个行动的过程，利比亚政府都不知道。不知道，我告诉你，这么神秘，这么厉害。美国今天真的如果要抓对付他们的恐怖分子，他才不会让你政府知道。好啦，可是为什么美国这次那么强硬啊，立刚？因为你要知道，2012年9/11攻击班加西大使馆那次事件，是美国人心中永远的痛啊！多痛！看，这个是空照图。当时美国领事馆呢在这边班加西，我跟你讲利比亚班加西，结果呢突然有一辆利比亚的民兵组织的卡车就停到大使馆门口，而且这辆卡车很嚣张哦，上面直接架了两个高射炮哦，然后呢突然门一打开下来几个这个民兵拿着 AK-47 先用枪托把那个警卫上的玻璃给敲破，美国大使馆呢，一般人都不敢靠近呢，他把你这个玻璃敲破，然后呢再拿枪对着那个当时美国大使馆是有雇用利比亚籍的那些私人保全，然后那个民兵就直接对那私人保全说，反正大家都是自己人啊，都是利比亚人啊，我也不为难你，滚开，你滚开就对了，那当然那些人就滚啊，我们何必要拿自己的性命开玩笑，对不对？好，你就知道大难临头各自飞。好啦，就这个时候美国大使馆不是等于形同无人保护一样吗？好啦，结果这些民兵就冲进去之后，他们立刻第一件事是先把里头其他的小门全部打开，本来一辆卡车瞬间涌入四辆卡车啊，数十个人民兵在里头拿着 AK-47 还有像是手榴弹还有更恐怖的 RPG 都出来了。你看看，这当然是电影画面，但是你去想象类似的情节发生在班加西大使馆里头，你知道吗？立刚，那个时候啊，美国大使馆有一个通讯人员，他叫 Smith， 他正在线上网络上面和那个网友在聊天啊，本来聊得好好的，突然呢，网友后来事后回忆说，那个史密斯只留了两个单字，一个呢是粗话，另外一个是 gunshot 枪击，然后就断讯了。可见那时候事情发生的有多紧急。好啦，这个时候，整个班加西大使馆已经陷入失控。立刚，你说美国人是不是应该来营救啦？在这个时候的话，里面的人可能会变成人质哎。没错，来，立刚，我们来看这个图。其实啊，美国在各个国家大使馆的附近，通常都会设 CIA 的暗哨，我们有人叫做旅馆，有人叫做 safe house 安全据点，就在这。好啦，当时他们接获消息之后呢，立刻呢就派人前去美国领事馆，要营救谁？你至少要保住大使吧？对，好，那个时候呢，大使叫史蒂文斯，他们就进去，然后把大使给抢救出来。你知道派几个人去吗？几个？两个人。两个人去救大使。我刚刚说美国领事馆里面有多少的民兵，利比亚民兵数十人，拿着 RPG， 拿着手榴弹，拿着 AK-47， 两个人去把史蒂文斯这位大使救出来哦，好厉害，真不简单。这中间的距离大概是 1.6 公里。好，他们立刻拼老命的回到了 CIA 的我刚才讲的这个暗哨安全哨里头。但很奇怪的地方，这种地方你要知道它都是隐秘，没有人会知道的哦。是，可是既然利比亚的民兵就知道这个暗哨在哪，什么？利比亚民兵已经把它摸清楚了。对，他们怎么会知道？这我也不想，但是美国人也没讲。好了，结果呢，这些民兵呢就摸着跟着他们就进到了这个暗哨里头，结果呢，
你晓得民兵那些武器都很多嘛，是不是？人也很多嘛。结果 CIA 这边就只有两个，我刚才讲那两个干员，然后呢保护着史蒂文斯，当然寡不敌众。可是你知道也撑了多久吗？撑了4小时啊，立刚。后来啊，很不幸的，大家来看这个照片，这个呢右上角这个照片呢，就是我们刚才讲的利比亚民兵攻陷的大使馆的那个有没有烧杀掳掠？然后下面这个照片就是后来呢，民兵又攻陷了这个暗哨、安全哨，然后呢把这个用火箭炮呢把这个暗哨打得七晕八素的，然后来大使史蒂文斯被烟熏到已经奄奄一息了，被拖出来，这位就是被民兵，对，被民兵拖出来，大使哎，好，我告诉各位结果，很不幸的，后来他送医不治，然后刚刚呢，整个对战的过程总共死了4个人，他是一个。大使馆另外还有一个随从人员也死掉，那还有两个是谁？还有两个，那时候大家觉得这两个人到底是谁，搞不清楚。后来才知道，这两个就是当初英勇去救史蒂文斯，并且在暗哨里头和民兵继续僵持4小时的这两个人呐、啊。但是你知道这两个人身份是什么吗？原来他们是属于 CIA 直属的全球反应人员，俗称影子部队。他们比 CIA 还要 CIA， 专门负责 CIA 干员的安全。也因为那次事件，这两个人身份曝光，大家才知道 CIA 里头还有这样的影子部队。